这是一个威力洗衣机，威力双缸洗衣机。这个用户才买了1年左右。这个威力洗衣机我打工的时候就修过，这个牌子还是比较好的啊。这个零件，这个是用户自己整出来的问题啊。他把这个定时器给弄坏掉了，你们看一下，会打手啊，报废掉了。然后我拆开看了一下啊，你们千万要注意啊，蒙住眼睛，小心吓你们一跳啊！我打开了啊，1、2、3，哎呀，小心吓到你们啊！看到没有？哎呀呀呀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哎呀，真的是不得了！那么多蟑螂在里面，那么多造马鸡在里面，我刚刚喷了好多灭害灵在上面。哎呀，看着真那么恶心啊！但是这东西，我朋友小的时候，他说他经常吃这个东西啊，经常吃这个东西。那些年家庭条件太困难，有不起肉啊，吃不起肉。他的父亲经常抓这个东西给他吃哈，这个东西太恶心了啊！哎呀，这个定时器被用户给搞坏掉了，本来是好的，他说里面有很多蟑螂在里面，所以他就给他把这个螺丝给它回松，螺丝回松之后弹簧就崩开了啊，这个东西我根本装不起来，实在无法装起来，那没办法，只能给他换一个新的了，换一个新的，看是几根线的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根线，7根线的啊，咱们找一个定时器来拼装一下。这东西我们大概找一下它的功能啊，找一下它的功能。这2根，一根绿色的，一根灰色的，这个是电源开关，这上面有一个总开关，然后从中间串了一根过来是公共端，公共端的话，另外有2根，其中2根是提供正反转的，然后有1根是提供高速和慢速的啊，这是标准洗和柔顺洗啊，就这个功能，咱们就找到这几个功能，正反转基本上都是红色的和黄色的啊，这2根线，蓝色这一根就是调节这个快洗和慢洗啊，这个功能的。咱们现在找定时器去。我刚刚找到了一个一模一样的这个功能线啊，你们看一下这个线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它的颜色不一样，啊。这一个我找到这个叫什么？这是达美时的啊，达美时的这种定时器感觉还是可以的，定时15分钟。好，咱们现在给它穿上去，直接每根线剪断之后接起来就可以了，很简单。刚刚这个定时器脚位不太一样啊，这个脚位它这个原装的这个出来一点，然后我就给它剪断掉了。这个我用这个新的这个定时器，这个脚位它螺丝眼它短了一截，我用电钻，用4.2毫米的电钻给它削了一个孔啊，把这个孔扩宽掉，两边的孔都给它扩宽掉。刚刚比了一下，刚好能安装上啊，你们看一下，刚好合适啊。有时候没有一模一样的，只能这样改装，把它安装上去再来接线。这2根就是正反转了，这根黄色的和这根红色的不分正反啊，你接错了它都会正反转的。然后这根蓝色的就是在这里，这个转换开关，这是快洗和慢洗用的啊，这个开关然后这一根是这个是绿色的啊，这个是主线啊，主线接到这个电源开关上。你们看一下，我经常接的这个线，一次性就接对了啊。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波轮盘已经正常转了，
正反转啊。你们看一下，现在是往右转啊，稍后它马上就往左转了。现在马上往左转，看，转来转去就是这个定时器，你要记住，有2根是开关线，有1根是正反转的公共线，有2根是1根是正转，1根是反转，其他就没什么了。你们看一下，这个电流还是比较大的，上面都有火花，是吧？上面都产生火花了。现在的定时器这个触点上没有银在上面，以前的那个老定时器基本上都是有银在上面的。现在的随便用就坏掉啊，要不然的话新的卖给谁去，是吧？好了，各位用户朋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啊，评论区等着你来交流之类，通通留。咱们下一期见吧，拜拜。把这个线给它扎起来要稳固一点，防止触电。